怎么才来啊，方总？你没事吧？我在电话里听着你很不对劲儿，你是不是感冒了？发烧了吗？你看你，我昨天就觉得你有点不舒服，你还说没事儿，现在发烧了吧？你家有没有退烧药？ 我去找找。嗯，等等，凉凉的，挺舒服的。方总，我手麻了。嗯，那换只手吧。 根据我的经验，感冒发烧吃药一周就能痊愈，不吃的话七天也就好了。那为什么还要吃呢？有说话的功夫，药早就吃完了。喝水。 好好休息一会儿吧，睡一觉，没准就好多了。